What's up, everyone？ 我是你们的 NC 君 ，A.K.A. MC 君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在影片开始以前，我们要先解释一下今天的状况，因为我们刚开了一个直播，然后我本来啊只是想要喝一点酒而已，我没有想要喝这支，我没有很喜欢。但因为发生了一个悲剧，我的瓶塞坏掉了，我今天开箱，蓝标陪着我，因为我今天就要把这支喝完，因为我没有其他木塞。唉，先喝一口。回到正题，各位观众 ，Xbox One X。Xbox One X Project Scorpio Edition 就是我们的天蝎计划特别限量版，我在第一时间预购就拿到。你看看这个，哇塞，这个绿色的字多么的性感，好好就雷蛇啊！你闭嘴，谁说你说雷蛇了？不过虽然我也蛮喜欢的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里面有什么，好不好？哎，首先开的会是这个东西 ，Xbox Live Gold， 就是金会员的部分。它有 Xbox Game Pass， 它好像是固定付多少钱的话，它会在这个租用范围内玩游戏，玩那些游戏。那我们来开箱，这只是一个纸盒，哎，里面真的有东西。我的妈！哇，这个就是天蝎计划限量版才有的直立架。为什么直立架要在限量版才有？你确定是只有限量版才有吗？真的真的真的，我有看上面的新闻，就是只有限量版才有直立架。不是限量版就没办法直立，这我不是很确定，因为上面没有 Scorpio 的编号啊，它没有啊，好随便。好，旁边一个盒子，先开这个盒子。哇 ，HDMI 线很粗哎、欸。哦，这是我们主机本体，这我们等一下再开。我们先换下一个，我们拿配件，配件部分。哇，看起来好优哦。哇，这个工艺品我一定要让你好好的瞧一下，各位观众，天蝎特别版的主机，你这边拍得到上面有一粒一粒的东西吗？你这样听起来感觉很疼。不是啊，它这个主机上面是有做特殊处理，因为一般版本是黑色，它是一个有颗粒状，还不错，对不对？其实真的蛮漂亮，你看，靠，雷蛇配色。Project Scorpio 这个哇，这东西真的是潮帅游戏。这一台就是说比较小的版本，很多人搞不太清楚 Xbox One、Xbox One S、Xbox One X。你刚唱饶舌歌是不是？就他们的关联啊 ，Xbox One 就是 Xbox One，Xbox One S 就是比较小，效能强一点点。Xbox One X， 然后我的版本是 Project Scorpio Edition， 然后是海干 PS4 Pro， 它有 4K 啊、哦，我们的 UHD， but who care？从以前到现在，其实大家都以为我是玩 PS4 跟任天堂，我一直都是任天堂派系没错，但其实我最早最喜欢的主机一向都是 Xbox， 因为我喜欢上网打游戏，包含那时候的 Xbox One 在上面打 Titanfall， 哇，那时候的连线速度跟一切我觉得都哇很完美，但是为了碍于我身边实在一台都没有，所以我最后还是买了 PS4。 好，有关这些东西按钮的配置啊，你去看8.5特就好。好，我们反过来看有关这些东西的配置啊，你也去看8.5特就好。主机部分就这样子啊，这并不是我们这个东西的本体。我们现在要来开箱真正微软家机最完美的作品，非常完美，非常的好用，这个才是真正的本体。我们买这台主机其实是1块钱加购价，价值15,379元的是它的手把。哎、欸。哇，看这触感极佳哎，我的妈呀！我跟你讲 ，Xbox 的手把一向都是超屌、超棒、超完美到不需要任何的修改。按钮的反击感、握把的触感，包含香菇头，哇，这個、哇这個，去帮我把另外一个那个烂的手把拿过来，真的是 piece of shit！ 我他妈这一年都在玩 PS4， 没办法，是因为我 Xbox 没有朋友。只能屈服于现实，跟着朋友买 PS4， 然后用着他的这个 fucking 烂手把，跟你讲真的很烂，选你擦。更堵烂的是这个香菇头很滑啊，没办法，我还要去装这个猫手，然后搞得好像在装可爱一样。但 anyway， PS4 还是一台蛮好玩的主机啊，就是网络连线烂了一点，音烂了一点，会重现，会有铁问题啊。除了其他以外，它独占游戏很多，很棒啊。我觉得是，如果 Sony 有机会找我合作，我也是蛮开心的。好，回到我们的本体 Project Scorpio 这一支手把，要把我一般的 Xbox One 手把拿来。我跟你讲，我花了这么多钱，我花了这么多时间去排这一支手把，你知道它这手把屌在哪里吗？你看到差异吗？我这边中间多了一个 Project Scorpio， 这是一个尊荣的象征，是一件很屌的事情。你们这边一个认同，一个锁粉，你们不能跟我这个微软派合沟通。这是买手把送主机 ，You shut the fuck up！ 我不准你这样说他。不准 ，PS4 是买主机送手把，闭嘴！不准你们这样说。这个 Project Scorpio 的字是不是很性感 ？Damn sexy！ 其他除了这个地方以外 ，Damn 没有差异啊。主机的部分有关效能或干嘛，其实我这边也不多做介绍，网上帮他们都做过，就是画面屏蔽，它就是一台画面非常漂亮、非常讲究、硬体非常强大的一个游戏主机，就这样。我们今天节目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帮我把游戏片拿，我先喝一点酒，我不喜欢，我不准你们这样呛，你们不懂 Xbox 的、啊。
好不好？你们真的不懂，我这是超限量版的天蝎计划。OK， 我们来介绍一下独占游戏。我觉得独占游戏很屌。来喽，第一片 Forza Horizon 3。Forza 我一直是觉得比 GT 系列好玩的赛车游戏，尤其 Horizon 3，它可以让你在很广大的地图上奔跑，奔跑奔驰啊，自由奔放。再来，我为什么没有这片？买错了。Forza 7这一片呢、啊，你看它左上角有这个 4K HDR， 然后它有 Ultra HD， 它是有支援 Xbox One X的游戏画面做优化跟升级，像一般的 Xbox One 也可以玩，只是说画面没有漂亮。这款我还没试过，因为我才刚拆封，但我蛮期待的，我之后会试了。再更屌的来，战争机器4一向都是 Xbox 的神作，下一片战争机器4一向都是 Xbox 的神作。因为我 fucking 以为战争机器4是新的系列作，结果我发现原来我已经买过了，因为是在一年前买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忘记到底是4还是5新的，我只看到哇，战争机器4谢新作，我一定要买，跟着 Xbox One X 一起出，就是一样的。所以我们下下礼拜将会抽出其中一片送给观众，因为我不知道我的人没有搞，所以我刚这样讲讲，其实好像没有什么新的独占游戏。其实光这三款游戏，我就愿意买 Xbox 这台主机。OK， 它是一台很棒的主机，好吧？花了我16000块，它一定要很棒，它不能不棒。OK， 为了证明我是长期的微软粉，我们接下来做一个简单的比较，是有关主机大小的部分，好吧？我们先进来的是 Xbox 360，我最喜欢的一台主机，三红之王。你给我闭嘴，我没有三红。Xbox One， 史上最重主机，不要吵。Xbox 360其实比 Xbox One 小一点点 ，Xbox One 其实比较偏大，我们新的 Xbox One X 其实是体积非常的小。看起来是差不多啦，跟刚刚那个闭嘴。可是你看这样大小比起来的话，现在的 One X 跟 One 比起来就是小非常非常的多，而且它真的很漂亮。我觉得它是一台微软近期内的设计，我觉得是全家用主机中设计的最漂亮的。你们真的没有体验过 Xbox 的连线，你们真的没有体验过？哎，那真的很顺很爽，它的语音也超级好用。但是都没有人这样，我觉得 Steam 的连线不错啊。好，让我说完，你们都不准再攻击我。Xbox 从360到 One 到 One X， 我都觉得是很棒。在主机在出现的时候，虽然说新闻很少，但是我一直很期待。Project Scorpio 的这个缘由，就是在它最起初这台主机的代号就是这个，所以它出了限量版叫做 Project Scorpio。所以，但是它后来的真正的名字叫做 X， 就是叫 Xbox One X。那至于我自己在上网看的时候，我觉得令人困扰的一点就是，跟别人讲这个主机的名称的时候，其实很。绕口这样子，因为一般来讲说，哎、欸，你有 Switch 吗？耶、yeah, ，我有 Switch。哎、欸，你有 PS4 吗？耶、yeah, ，我有 PS4。哎、欸，你有 Xbox One X 吗？哦，你没有，我有，我身边还是一样，只有我有。没有关系，我拥有的是天蝎计划这台主机，真的非常的漂亮，再加上它有镭射的配色，放在家里，就算只把它当成一个多媒体播放器，我觉得也很棒。但是我不会只这样对它。因为它的游戏实际上很好玩，前提是你要找到朋友跟你一起玩。我自己讲一讲，然后我都开始怀疑我为什么花16000。你不在意画面，买一个画面最好的主机。我现在在意，我现在开始会在意。我先喝一点酒。好，我从360时代到 One， 我一直都是 Xbox 的粉丝。然后因为 PS 1234，其实所有主机我都有，但是就游玩性跟连线机能，我一直很喜欢 Xbox， 这一点是毋庸置疑。我相信很多不管你是锁粉还是认同，都这都是无可否认的。就它在网络连线效能做得非常棒。Scorpio 这一台为什么我会抢在第一时间入手限量版？主要是我觉得是一个意义上的问题。因为如果只是买一般的 One X 版本，我其实是没什么兴趣。但是因为是 Scorpio 有一个代号，有一个纪念性，所以我入手它，不管用途是什么，我都还是非常的兴奋。再加上我一样有四只手把，那我的账号也还是这样，还是很多游戏。朋友来我家里 party 的时候，我还是会很愿意打开这台主机给他们。那最后我要下一句总评，就像上一集一样，对于这个产品。来喽，有朋友买再买。感谢你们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不要忘记去 YouTube 订阅以及分享。那我们也有 Facebook 的 Fan Page， 也希望你们可以按赞分享。之后如果你们有觉得有趣的相关酒、相关电玩的产品，那也可以欢迎来信来讯告诉我们，我们都可以帮你们做节目或者是开箱。那不要忘记在这一集我们有提到，我有两片的《战争机器4》。那之后我们会来做抽奖活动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务必要关注我们。我们下次见。